收看《最有感觉》，我是今天主持人小慧。那么今天我们来到的是我们的一个人为祖庙啊，那么它有什么魅力和特色呢？走吧，去看一看。那么人为祖庙的话，是一座侍奉于真武帝的道教祖庙。那么它的话，始建于宋代皇佑四年间，那么也是当年十八乡里最大最古老的古庙。那么并且在1993年被广州公布为市级文物保护单位。那么我们的寺庙外面的话有一大片荷花塘哈，但是因为季节原因来的时间不怎么对啊，如果是时间对的话，你会发现这里的荷花非常的漂亮，但是这个时间段来的话已经面临着枯萎了啊，但是哪怕枯萎，它的风姿依然存在。我们中国人常讲去赞赏荷花，说什么类似于出淤泥而不染啊，其实就是在赞美荷花它干净纯洁高尚的品质。所以说大好荷花，时间来的时候看是最好的。Hello， 今天的人文祖庙的解说的话到这里就结束啦。当然如果你想要求爱情、求子女、求平安、求财富、求女名、求利，欢迎你来这里，环境非常好，然后的话也希望你们的话求啥得啥，拜拜。